Agent 创世纪为您讲解 YORU 系统介绍。YORU 把行为目标当作检测对象，它不再依赖关键点串联，系统要处理真实社交行为。目标是实时闭环干预，示例里可直接锁定展翅行为。识别结果给出 0.99 置信度，它面向多动物场景设计，意义在于把观察推进到控制。传统姿态估计依赖身体关键点追踪，它在肢体交叉时容易丢点重叠，遮挡一出现，身份也会混淆。快速互动时，错误会继续累积。多动物场景里，这个问题更尖锐。实时计算还会带来额外延迟，结果是系统失效，无法稳定工作。它揭示了旧方法的结构性边界。YORU 把特定姿态直接定义为行为目标，它不再拆分关节点。基于 VOOE5， 它直接做目标检测，求偶、梳理都可视作整体实例。重叠身体不再阻断识别，模型看到的是完整行为轮廓，这样可绕开关键点归属难题。代价是需先定义清晰类别。对比表把差异讲得很直接，传统姿态估计怕遮挡，关键点一丢，身份也会跟着混乱。YORU 则利用整体轮廓特征，它在重叠场景里更稳。多动物场景下，传统方法还要分配关键点归属， YORU 直接识别独立目标。表中还给出速度优势 ，SLEAP 约 46.5 毫秒 ，YORU 约 31.3 毫秒，设置成本也更低，只需标注行为外框。YORU 把整套流程拆成4个环节，训练先抽帧，再用 Label AMBB 标注，随后进行网络训练，生成模型。评估阶段先准备真值标签，接着计算模型精度并输出结果。视频分析则导入原始视频，系统分析后直接导出 CSV 和视频。实时流程把采集、识别、触发并行起来，避免串行等待。YORU 的能力不局限于单一物种，它在果蝇、蚂蚁和斑马鱼上都能稳定工作。果蝇单侧展翅检测的 F1 为 95.9%， 蚂蚁胶补检测的 F1 达到 95.9%， 斑马鱼定向检测的 F1 为 87.9%。 这些结果说明模型抓住的是行为模式，它对外形差异并不敏感，也提示跨物种部署具备可行性。YORU 在极拥挤场景里仍保持稳定识别。YORU 把视角转向小鼠 VR 实验，它同时读取奔跑、停止、动须、眨眼和理毛，各状态都带有实时置信度分数，行为序列和全皮层盖成像对齐，说明读数能和脑活动同步。虚拟现实跑台提供了稳定任务场景，细微动作也能被连续追踪，边界在于它仍依赖清晰的视频输入。YORU 的行为读数不只是标签，它还能映射皮层活动。奔跑对应运动与体感皮层激活，倒须对应特定皮层区域激活，眨眼也对应相关皮层区域激活，理毛则指向前肢体感区域。4类行为都能分开解释，说明行为信号具有神经可读性。闭环干预最怕反应太慢，真正的干预要卡在行为发生瞬间。YORU 把平均延迟压到 31.3 毫秒，这个数值已经接近实时反馈边界。业内还给出对比结果，它比主流姿态估计快近 30%， 说明瓶颈不只在识别精度，网络、分辨率和算力都在影响成败。YORU 把反馈链路压到更短，采用轻量级 YOLOV5S， 推理负担明显下降，输入分辨率定在 640×480， 这个设置兼顾了速度和可用细节。系统以100 fps 采集图像，采集后立即降采样，再送入识别。单次 YOLOV5S 推理约 5.0 毫秒，随后由 DAQ 直接完成硬件触发，整条流水线总延迟低于30毫秒。YORU 把检测结果直接接到刺激端，雄性果蝇一旦出现展翅，系统就立刻识别，随后全局绿色 LED 被触发，这个光刺激激活 PIP-20 神经元中的 GTACR1，GTACR1 会抑制相关神经活动，结果是雄性的求偶鸣叫被强行打断。这里验证的是事件触发的闭环控制，它的价值在于把行为识别变成即时干预。实验结果表明，实时闭环确实切断了行为链条，相比延迟1秒的光照组，实时反馈更能压制展翅箱。线图里展翅比例明显更低，累积交配率也随之断崖式下跌，说明干预不是单纯照亮动物，而是精准打断求偶过程。这一差异支持时间锁定的因果作用。
它证明闭环时序决定了干预效果，也说明毫秒级识别能转化为生物学结论。真正的下一步是把光遗传学缩到个体级别。面对移动群体，全局照光会同时影响所有动物。这里提出的目标是只锁定正在移动的雌性，做法上，雄性求偶时只打击它的听觉通路，图中用十字瞄准和窄光束，强调定位必须足够准。它检验的不只是识别能力，还有实时跟踪能力。若定位偏差扩大，群体干扰就会重新出现。这个挑战把闭环系统推向更精细的控制边界。YORU 把行为识别继续推进到空间定位，系统先识别目标，再生成带绿色光斑的图像阵列。这个阵列由低延迟投影仪实时投到特定个体胸部，坐标映射是关键一步。它把视觉结果转成刺激位置。实验结果显示，命中率达到 89.5%， 这说明个体特异性干预已经不再依赖全局照明。它更像数字瞄准镜，但仍受运动速度与映射精度限制。真正的价值在于让闭环控制进入单个动物层面。雄性唱出求偶歌时，系统立刻锁定雌性听觉神经元 ，JOA 和 JOB 被精准关闭，干预只落在目标个体上。结果是雌性的接受度明显下降，交配率曲线也随之快速下滑。Event Trigger 组远低于遗传对照组，它还低于固定模式组，差异具有统计学意义，说明干预不是随机扰动，而是严格的时序操控。它的边界也很清楚，只在行为事件触发时发挥作用。YORU 最终被概括为一幅数字透镜，它把复杂行为直接变成可识别目标，关键点推断被替换，遮挡脆弱性随之下降。扫一30 ms 的低延迟让观测能够接上控制，空间坐标映射又把移动个体锁定到局部区域。大脑盖成像、蚂蚁轨迹、果蝇靶向构成了3类证据。它证明机器视觉可以服务神经科学，边界也很明确，它依赖行为事件触发。下一步要关注泛化、鲁棒性和实时闭环成本。